如果本案认定为这个小女儿是这个妻子罕见人，其实是破坏社会公序良俗，会导致社会一个道德的一个混乱。2018年5月4日，江苏省南通市崇川区人民法院作出一审判决，龚玉兰所拥有的房产归胡云所有，龚玉兰名下中国邮政储蓄银行账户存款本息归胡云所有。一审判决后，胡志华未提起上诉。要告诉我们的社会公众，在这种情况下，我们是不会认定这个丈夫在婚姻关系存续期间与案外人所生的子女是妻子的法定继承人，这样能够教育社会公众的一个目的。夫妻在没有离婚的情况下，或者说夫妻关系没有解除的情况下，那么不应当那么跟婚外异性啊，再发生一些违背夫妻忠实义务的这些行为。2018年8月1日，胡云以胡志华拒绝履行生效文书的义务为由，向崇川区人民法院申请强制执行。随后，崇川区人民法院执行局的李晨法官接受案件的执行，在多次沟通均被胡志华拒绝后，依法查封了涉案的房产，查封了胡志华的银行账户，并对胡志华实施了限制高消费、纳入失信被执行人名单等执行措施。他可能就是情绪比较激动，他对可能对我们说，就是他与申请人是养父女关系，他一直没想到他养女会到法院起诉他，并且向法院申请执行。在法律强大的压力面前，胡志华终于向法律低头，按照判决履行了自己的法律义务，也让这起案件最终尘埃落定。法律它是最低的道德，那么既然法律规定了这些要求，就必须要服从。那么道德其实是更高的法律，夫妻之间应该相互扶助，互敬互爱，这是一个更高的道德的要求。向法庭要求让第三者生的女儿去继承亡妻的遗产，我们真想知道这胡志华得有多大的自信心才能让他提出这样的非分要求呢？可以看到，龚玉兰去世后，这场父女对簿公堂、第三者之女争夺遗产的闹剧令人唏嘘。如果善良的龚玉兰在生前能够拿起法律武器维护自己的合法权益，可能后边的事情都不会发生。但逝者已逝，一切只能成为假设。我姐也考虑到了，就是说我姐心里善良，真的心里善良，她说她有一个小孩，假如我告她重婚罪的话，以后就没有退学工资拿了，她以后怎么生活。在婚姻关系中啊，夫妻双方有相互扶持、相互照顾的义务，但是同时我们也要看到，任何一方都不应该以各种理由来纵容另一方不负责任的行为。